西德拉，大家好。今天，我们在这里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呃，荣宗佛教频道的，每个星期天的这个节目的内容，也就是巴珠仁波切的，一个特别的一个著作。上次我们分享的第一期的接下的内容，就是初始发言连缘歌舞这个连缘歌舞这个内容。那这个内容的，我们如果大家一边看视频的同时，要自己看那个这个课本的话呢，大家可以在那个拉拢三乘法林的辉光集里面的第二，也就是巴珠仁波齐的教言。在这个巴珠仁波齐的教言的这本书，就是辉光集里面的第二集，而这个第二集的下方有一个专门可以免费下载 PDF 档的一个地方，你可以从这里先下载你想要的这个法本，里面有一些其他的教言，但是主要我们现在要讲的呢，也就是巴珠仁波切的这个莲源歌舞的内容啊。那这个莲源歌舞的内容，我想我们可以一起看这个莲源歌舞的这个接下的内容这个比较重要的。因为上次我们讲到的是前面的一点点的内容和巴珠仁波切的这个列传的部分。那今天我们要接着要讲哪一个内容呢？我想我们应该要讲到的就是一个第一部分的一个内容。那这个第一部分的内容的一开头是怎么说的呢？确实是这是一个非常有代表性的巴珠仁波切的一个著作这个著作呢，在自古以来，在藏人就像现在一般的这个文学界或者一般的藏文的大学里面的这个研究的一个文学的这个研究的一个经典的一个作品。那当然是除了这个文学价值之外呢，这里所讲的内容呢，和大圆满禅心引导文，其实这里讲的是精华一个这个略说，但大圆满是一个禅心引导文是比较广说的一个差异，所以实际的本质呢，没有什么差别的是这样的。那我们现在看这个内容模式模式，那个就是一个故事的开始，这个故事就是一个剧本一样。我曾经也确实想过，如果这个能够拍成电影或做成卡通，一定会非常精彩，非常非常的精彩。所以巴珠仁波切本身呢，就是具有一个艺术的天分的这样的人，而且他也非常浪漫的一个人。尤其是在这个里面很多讲到的这个细节，我去年那个萨嘎达瓦，今年的那个萨嘎达瓦也利用半个月还是1个月的时间，我每天讲这个用藏文跟几百个这个群的一些专门填这个莲源歌舞的这样的一个群里面，我就分享
灵验觉悟。那个时候也很多的这个藏人，包括喇嘛一些很多人也专门就是有一起学习啊。我们那个时候也谈到很多，其实这个里面的宝珠仁波切，其他不说啊，宝珠仁波切是一个佛教大师，他里面讲的一些佛法的观念，当然肯定会非常殊胜的。除此之外，宝珠仁波切在这里讲到的很多夫妻关系、爱情的观念、男女的这种一个作为一个家人的这个男女彼此的这种很多的这个看法和观念，彼此那种尊重的态度都非常非常的这个高尚啊，非常的先进啊，就是不是这个旧社会，我们可能说是对重男轻女啊，然后就有一些爱情感情各方面的一些看法，可能大家认为比较落后，比较保守，但是宝珠仁波切这里是非常特别的。那宝珠仁波切自然他本身是什么样的一个人呢？在这个部分呢，就是在就是那个下面就是有说啊，就是有说的这个细节。所以呢，巴珠如母鸡本身是什么呢？就是他说，他就是什么呢？就是原是什么都懂，到处都去，随遇而安，逢人赫赫。他就是这样的，所以他就是有非常浪漫的，非常那种，不受任何的这个时间的这些，一些不必要的这个一些限制的一个自由自在、洒脱自在的一个人。巴楚仁波切就是这样的，所以他的这个文学，他的作品也有这样的一个特色，所以这个内容确实是非常棒，非常棒啊。那我们现在看魔石啊，大家就看看，就是这个魔石。魔石是什么呢？有一天，玉璧就是玉璧是什么呢？就是那个地方对曾有这个水帘天尊赐福，就是曾经呢有水帘的天尊。水帘天尊是什么呢？就是观世音菩萨。观世音菩萨的手上本身就持有莲花嘛，这就是莲花本身在这个水里面长的，所以水莲天尊就是莲花生大那个观自在菩萨。然后接着呢，他说有一个自在，这个结是应该翻译是要修改的，就是接莲不是接莲，就是自在莲花，就是让兄斑马加布藏文的，就是说自在莲花王，就是古鲁仁波切。莲花生大师，他亲自莅临过这个地方，所以后来很多的扶藏大师，那就是也就从那个地方有驱除过很多的扶藏法，所以这个就是一个扶藏法，具有扶藏法的一个地方，有很多扶藏的地方，所以有莲师亲临过这个地方。那这个地方呢，我也也有本身就是有跟大家分享过，那我现在还是也就是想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部分啊。这个比较具体，我们就是上课，就是一起听的话，大家不会觉得那么的闷吧啊，所以大家看一下是这里的，就是这里我上次分享过的，就是这个地方，这个是对，就是这个地方呢，虽然这个解析度不高。但是呢，它就是一个一座山。OK，还有我再分享一下，就是这里的这个比较更全，这个为什么这个很重要的？这个呢，它整个的形状就是一个观自在菩萨一个安坐一个莲花座的这样的一个形状啊，这个是在这个里面就特别有说的啊，所以待会儿我们也再会看一下。那另外一个呢，就是这个里面说的
也请大家一起看原本的这个内容啊，这个内容上面是这样说的啊，大家要看。莲花与且独母啊，莲花与且独母生居之地，也那边有一个非常殊胜的这个莲花与且独母。莲花与且独母生居之地的话，从这个部分呢，我曾经也专门其实是写过一篇文章，是关于那边有一个就是独母的一个佛像。这个独母佛像是这个非常著名的，而且它是第7世纪，也就是有1300年的历史的一个独母的佛像，1300年哦，就是这个佛像啊，这个大家要看一下。这个佛像呢，就是当时松赞干布的时期，就是也就在藏地盖了很多的这个重要的几个这个寺庙。摊斗一样斗，就是有好几个这个寺庙，这个当中的一个就是在就是康区的，现在的就是罗须区，就是石渠县的那个靠近那个德格一带的这个德格和伊属的这个中间的这个那个地方，然后有一个叫做卓玛拉康，卓玛拉康是什么呢？杜母庙，它就是中文翻译。这个杜母庙里面就是有这尊佛，这个是有非常殊胜的它的一个故事啊，特别的故事。它其实呢就是那么长期，后来呢，因为那边有一些自然灾害，也有一次呢，就是整个杜母庙。已经就是好像这个洪水卷走啊什么的，所以就是受到很严重破坏。那个时候就是那个杜母的佛像也就是不见了。可是后来相隔应该是就是很长的时间，应该好几百年的。后来呢，有一个伏藏大师叫尼玛扎巴，那个尼玛扎巴是一个那个连时收集的108个伏藏大师之一。他呢到了这个丹马，就是那个罗须的那个地方的时候，他从伏藏方式去除这个杜母，再重新召回这个杜母。本来他向这个杜母邀请到别的地方去，因为这是一尊小的佛像嘛，他就是这个邀请到这个卓清寺啊，其他的地方。然后呢，就是杜母就不愿意了，在禅定当中，杜母说：“我就是要留在这个地方，因为我要塑化的这个众生就是在这里。”所以他一直现在呢，那边就是有这个杜母，每年有年度就是开放公开。你看现在它是一个小小的，但是这个都是这个藏地很多这个民众最好的珠宝、最好的那些天珠珊瑚。都是这个，也就是包起来，就是这样的。我也亲自有见到过，所以当时呢，我的一个上司就是在那边专门传这个大藏经的口传的时候，口传结束的时候，就在这个地方，就在这个庙里面，应该是这个已经是20年前了。我自己本身呢，就是受过这个杜母的加持啊，这个杜母是非常不可思议的。那如果这个杜母的这个庙的外形是大概是这样的啊，所以呢，那边的人都本身就是非常这个热爱佛法，非常都是很好的人，一个那个民众，尤其是他们都是口口声声，他们觉得我们是杜母的子民，他们和杜母之间有特别的这样的一个感情。而且我曾经写过一篇文章，是专门就是一个关于这个杜母的一个文章啊，如果有兴趣的，大家可以在网络上应该可以找得到。所以这个文章的名字呢，我看一下，因为呢，稍微有点忘记了这个文章的名字。所以就是目前没有找到这个文章，但是没有关系，不重要
啊，但是比较重要的是什么呢？我们就是要接着看，这个它就是这个莲花玉器。莲花玉器是这个密乘里面的一个莲花布的这个玉器杜牧啊。然后圣具柱就是这个杜牧圣具柱，这不是只有这一个佛像放一个佛像在那边的概念，而且就是杜牧圣具在那个地方啊，就是这样的。哦呀，所以呃嗯。所以这个独木神居的地方，然后这个独木神居的地方呢，有高峰莲花山下。这个高峰莲花山就是我们刚刚看过的这个照片里的莲花山，藏文叫做贝玛日托。日托就是高峰莲花山，这就是全名，就是高峰莲花高峰山，或者是高峰莲花山。OK。然后就是有一个方广临海的中央，这个就是有很多的这个放光的这个临海，就是有各种的树木的一个正中央。正中央有一个，这个很特别啊，就是这个正中央呢，就是有一个山洞啊，这个山洞的位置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其实是蛮有意思的。这个山洞的位置呢，以这话来讲的话呢，这个在后面的地方啊，最后面的地方。这个是最后面的地方，但是前面这边也有就很殊胜的很多的这个，很多的这个，很多的山洞和曾经巴珠仁波齐啊，他们这个高僧大德就是闭关过的地方啊，但是这里就中央。生死交于凌空德，就是 OK。那什么呢？就一个叫做水晶莲花洞啊，这个洞的名字叫做水晶莲花洞啊。这个水晶莲花洞呢，那就是 OK。这个水晶莲花洞呢，这个凌空的这个水晶莲花洞。主有一位，就是有一个人就住在这个地方了。他是谁呢？来自 OK，来自这个拜拜叶，这个叶嘛啊，就是元乐，就是说从北方来的一个童子，一个少年。这个北方是什么呢？现在就是这个杜牧所在的那个叫洛须区一个区啊，现在就是石渠县的一个区。从石渠县的县城开车2个小时可能到那个地方的。当时的话呢，就是有中间很远的，一个是牧区，一个是农业的，一个就是有种田的这样的一个地方，所以这个气候也不一样，然后就很多方面比较不一样。所以呢，就是扎区卡，就是巴珠仁波齐说这个的故乡，真正的这个他的家乡呢，就是别就是游牧民族啊，游牧民族。所以呢，就是来自于别野，就是别的这个地理位置来讲的话呢，完全是别的。你看，大家也一看就知道啊，这个照片里就是有巴珠仁波切的这个故乡的部分是在这里。我不知道这个 Zoom 里面这样分享，大家到底能不能看得到？其实也不是很完全知道。但是你看呢，这个就是别野的这个地方，这就是完全不一样的一个，就是完全是辽阔无边的一个大草原的这样的一个地方。然后刚刚我们的就是比较有很多的这个方广临海的这样的一个地方，所以这两个地方的气候啊，很多风格都不一样。所以巴珠仁波齐不是本地人
啊，就是巴祖仁波切是来自别地的，所以巴祖仁波切说。这里面其实是这样的啊，这个故事安排的很有意思的，就是本来就是这个里面的人物是谁呢？就是一个是巴祖仁波切，一个是就是那个地方的当地的一些他的学生，但是因为呢，就是他一个学生，他也很有文化的一个学生啊，在后面有讲到，他专门就是给这个自己一些记录，有一个基本的一个材料，然后给巴祖仁波切说，你按这个可不可以写成这样的一个故事？而巴祖仁波切就是很乐意的，就是要愿意写出这样的一个故事啊，所以这个故事是有实际的题材，而且他自己有一些本子的记录，然后这个记录交给了他的名字叫什么巴鲁隆布奇那个里面确实有说这个布扎西格勒，好像是这样一个名字叫扎西格勒啊什么的一个人，然后就是要去把这个请求巴鲁隆布奇要写这样，所以巴鲁隆布奇写的时候的主角本来就是巴鲁隆布奇，但这里并没有说巴鲁隆布奇，并没有说扎西卡，因为这样就是不够有那个非常是这个，因为这个写法是这样的，比较虚幻的，看起来就这样的，有很多的假想和想象空间的。然后就是来自于什么呢？来自于别，也就是很这个辽阔无边的这个别方人啊，别方人。大家记得吧？普贤上师研究里面有说，别方人什么见什么那个羊的那个毛啊什么这样，就是别方人。这个帕坦巴桑基的教研里面有这样的别方人，就是乡巴，就是有点像庄巴，就是牧人，游牧民族的一个概念。这是别野乐园，乐园就是大草原啊。没讨过节次，但是这里说的，因为有各种各样的草原嘛，所以大草原、草地这个藏地，尤其是这个扎曲卡就是这样的，夏天的时候灭的不得了，所以就是乐园的。因为我自己本身是这个地方的人，所以我讲这些内容的话，对于我来讲呢比较简单，而且也真实的这种感比较强啊，所以也可以，也许是可以的一个人选。然后婆罗民是什么呢？在印度的话呢，婆罗民是一个种族的概念，一个高贵念，但是他自己在藏地没有婆罗民这样的一个种族的一个特别的说法。但是他为什么呢？因为他觉得他是因为婆罗民相对于比较生活习惯很多各方面比较高级精简的一个概念，他们也不吃肉啊，类似这样的。巴珠仁波切呢，本身就是这种非常这个三门清净的一个人，这个作息各方面非常严谨的人，而且因为婆罗民也专门是爱读书嘛，这个有读书方面有很多要求，巴珠仁波切读书方面呢就是一个学者，所以婆罗民他说一个婆罗民，他这实际上不是要讲婆罗民。张嘴开火白马一把，就是这样，这个就很特别的，很有意思。咦，他的本名叫什么呢？白马一把，哇好，白马一把的中文的名字就是莲喜，莲花欢喜。这个莲花欢喜也花中有花啊，也就是他是莲花生大师的追随者，他的修持，他的境界，让这个欢喜获得莲花生大师的欢喜了，所以就是莲花欢喜。或者这个里面整个的，因为山的名字也叫莲花山，它真的是叫莲花山。白马人陀就是那个巴珠仁波切当时闭关的，就是这个故事发生的地方，真的是叫莲花山，莲花山。那然后巴珠仁波切的这种文字的这个一个各种各样的，全部都用莲花，莲花，莲花。这里面的莲花应该出现的就是几率最高的，这个重复的这个怎么说，就是用到好几百次吧，也许是这样，我没有算过，但是肯定是100以上的。所以这个就是莲花，所以就是莲花，它的名字叫贝玛吉巴，中文就是叫莲喜。他是什么样的一个人呢？这个人物的描写，人物的一个特别的一个描写啊。他说，他说他原是什么都懂，
到处都去。是的，巴祖仁波切都是一个人，然后穿普通的衣服藏装，有时候根本就没有人能看得出巴祖仁波切。有很多这样的故事嘛。巴祖仁波切到了一边普通的家人，然后就是居住在一个这样的一个普通的一个怎么说？单亲那个母女啊什么这样的一个家庭。然后那个女人说啊，明天早上我今天可以让你住在我们这边，但是明天早上我一大早要起来要去听巴主任不去的那边这边附近听说明天有巴主任不去来讲佛法，然后我要去那边求法，所以等你必须要这个早一点起床。然后呢，第二天早上呢，他也就是真的是很早起床就离开了他们。然后巴主任部其实是晚上住在那边，第二天要去那个地方，所以巴主任部不会按照主办单位的安排的地方，然后就在那边就是好像很高贵的这种昂贵的一个接待的，他不一定接受，然后他就偷偷的会就是走到别的家，然后就是假装是一个普通的人，然后其他这个一个。就是隐藏他的身份，然后经常会去这样的一些地方，所以呢，到处都去，而且到哪里就是随遇而安，逢人协和啊，就是非常和谐的。嗯，适当样通吧，可以交流的啊，可以这个，所以他呢就是，这里就没办法等于一地的就把了你想，前面去一般嘛是下为，这个相处就行了，你不是说是这样啊，行佛之心，犹如芙蓉无瑕。嗯，所以它是一个性持佛子心，犹如一个芙蓉无瑕。这个芙蓉无瑕的藏文呢，就是没有任何这个瑕疵的一个莲花，也是一个莲花。然后修菩提心，一同水林无染。这个有一个解释啊，其实，在巴祖仁波切的这些里面的人物啊，要所表达的这个部分呢，在藏地有一些相关的很多的传说，这个里面比较有可靠的一些，当然是也有这个根据敦国钦哲法王的这个解释，然后还有藏地的有一些高僧大德的解释，有一些专门有这个这方面的一些这个记录。那我也看过很多各种各样的记录，这个记录里面比较重要的这个第一个，他要强调的是什么呢？信佛之心犹如芙蓉无瑕，是要讲如菩萨行论，也就是巴祖仁波切经常按照如菩萨行论修持，他的行为行住坐卧都是按照如菩萨行论修持如菩萨行论。第二个呢，修菩提心，这里的菩提心主要是深意菩提心，也就是呢，就是萨拉哈巴大师所说的这个菩提心。这个菩提心不是我们一般的发菩提心的概念，而且是说这个直指心心的这个菩提心。所以这个呢，就是他强调的是什么呢？就是龙清宁定大圆满哦，这里是他修。他的坚是大圆满，修是如菩萨行论，所以就是这里呢，巴祖仁波切他自己的这个说佛之心，佛之心行佛之心犹如芙蓉无瑕行修菩提心呢，就是一同水林无染。所以这个他在这个龙清宁特大圆满的龙清行水的这样的一个境界，所以就有这样的一个人。好像时间已经到了啊，所以呢，我们就是这样的。巴祖仁波切就住在一个地方，在哪里呢？在这个高峰莲花山下，放光林海的中央，就是有一个叫做水晶莲花洞，在这个洞里就是有巴祖仁波切，
也就是说来自别的这个那个草原这个辽阔无边的一个草原的一个婆罗门一个少女，然后就是名为贝玛吉巴，实际上就是巴珠仁波切，嗯，那我们就下次讲下一个内容。阿弥陀佛，今天分享到这里，感谢地利。Namo Gurbe Namo Buddhaya Namo